新冠变异毒株奥密克戎亚型 XBB 引发的感染病例目前在一些国家呈上升趋势，尤其是在欧洲和北美。 XBB 还可进一步细分为 XBB.1、XBB.1.5 等子系毒株。有专家指出，从病毒演变的角度来看， XBB.1.5 的传染性非常强，而欧洲和北美出现新变种的可能性也更大。根据世卫组织的统计，目前 XBB.1.5 毒株主要在欧洲和北美的一些地区传播，尤其是在美国的东北部地区。美国疾病控制和预防中心数据显示，截至2022年12月31号，美国40%的新冠确诊病例感染的是 XBB.1.5 毒株，在美国东北部的比例更是达到75%。而据英国国家统计局的估算，在截至2022年12月28号的一周内，英国有近300万人感染了 XBB.1.5。英国病毒学家温蒂在接受美联社采访时表示，从病毒演变的角度来看， XBB.1.5 毒株的传染性很强。XBB.1.5 is very good at transmitting, so we think that its R number is quite high. The viruses that they got.were from us, from the rest of the world. And so we've already seen those viruses. So there's no reason to think that more dangerous viruses are going to come out from China. 近期，德国病毒学和流行病学专家克劳斯·施特尔也认为，新冠病毒的新变种会出现在免疫力已经存在的地方。欧洲和北美出现新变种的可能性更大。